哈喽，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 SH40 Team S2 的孙锐。就是突然吧，我就是兴致勃勃的从台上拿着奖杯，戴着这个皇冠啊，穿着披风，人快乐的来到后台，突然间告诉我又有个一百秒，我这还欠四个一百秒，我现在突然间又有这一百秒，而且这太突然了。然后还说让我来一个脱口秀，我拿这么没有时间准备，我怎么来脱口秀？然后呢，我现在就给大家来一个吞这个奖杯，其实开玩笑的，我就是给大家讲一下。 嗯，我的这个，呃、嗯，心路历程吧。嗯，我觉得就是这一次得第一名，其实还是在我的意料之外的，因为我从青你回来的时候，就是。 当时我就是自己小心翼翼的跟我粉丝说，要不我要神七，然后我粉丝就会告诉我说，你要什么神七？你前辈都已经就是今年不参加总选了，所以你就已经到第五了，你还要神七？然后我就小心翼翼说，要不要前三？就因为我觉得这都太不难以完成的事情了。然后没想到今天大家就给我完成了，我就觉得非常感谢大家给我投的每一票。 嗯，还有就是，我觉得这个皇冠真的很漂亮，然后披风也很漂亮，但是这个披风实在太热了。我当时在那的时候，我就满身出大汗，真的很热，但是非常开心，非常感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